Hello，诸位科研大牛，大家好，我是陈可乐，又来给大家带来论文的解读啦。今天这篇文章呢，非常的重量级，然后我个人呢也是非常有幸，在这篇文章接收之后上线之前，就有幸跟其中一位作者进行了一个短暂的沟通，所以我了解到这篇文章的内容。所以当时呢，我也就分享出来，我说这篇文章上线之后，我一定要把它做成一期视频来跟大家做一个介绍。Henry Stites 是作者，所以你可想而知它的重量级是非常的大的。说一点点简单的背景啊，就是之前有很多的文章，他们做的其实都是用溶液法的方法去做的钙带矿的薄膜，无论它是用的悬涂、刮涂之类的方法，它大体上需要用到一个钙带矿的溶液，然后进行一个成膜的过程。那与之相对应的呢，就是我之前所介绍的有一些干法的方式，我们通过蒸镀，尤其是真空蒸镀的方法，我们能不能去做一个钙带矿的薄膜，甚至做一个完整的钙带矿的器件。但是之前的很多文章都在告诉我们，你用溶液法得到的这个器件啊，效率和稳定性好像都比干法制作出来的这种器件或者薄膜要好得多。这其实就给我们留下了一个潜在的问题去解决，就是我们能不能用到干法的方法，用到真空热蒸发的方法去做这么着的一个器件，这样的话能更好的去吻合所谓工业化的这种路线，尤其是在一系列 OLED 的这种研究当中已经去证实了。毕竟 OLED 如果我做一点点额外的介绍，就是它最开始在实验室也是最开始用溶液法去做的，但是后来转到工业界，转到一个实际的产品，大家都是通过一个真空或者说是一个蒸镀的方法这么着去做这么着的一个显屏的。所以借着前面的一些经验，我们认为钙带矿可能潜在的也会走这么着一条路线，并且在光伏材料这个领域，锑化铬这种材料其实已经证实了可以用全干法或者全蒸镀的方法去做。所以这其实就留给钙带矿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就是我们能不能也用这种方法去做钙带矿的薄膜。那这篇文章给出了一个非常漂亮的结果，而且他们不光做的是一个常规我们认知的单节器件，它做的是一个宽带系的钙带矿的薄膜，更难了，而且还做成了叠层器件，而且它真真正正的给出了一个蛮不错的思路，能得到我们想要的非常好的100面高度取向面的这种材料。而且他还做了一系列的室外的测试，尤其是他把它放到了意大利，在那边做了8个月的一个室外的测试。所以这篇文章相当于是有方法、有模型，然后有结果，而且结果呢不光是室内的结果，也有室外的结果。而且更重要的是，这篇文章用到了几个非常漂亮的表征技术，一个是这种超光谱的方法，来分析不同时刻、不同风味它的发光的一个情况，来去判断它整个的一个相偏析的问题。并且这篇文章还有一个很特别的点，就是它额外的去在物理机制上面往前推了一步，有关于这个理想二极管系数的这个部分的讨论。所以我觉得这篇文章的内容是非常非常丰富的，它其实涵盖了非常多的点，甚至这篇文章有一些它还没有解决的点，我觉得后续也会成为你做文章非常好的一些思路或者一些好的方向。所以今天我们就话不多说，很快的来看一下这篇文章所去做的事情。那这篇文章的第一个图其实就是在揭示这篇文章跟其他文章很不一样的点，就是它使用了蒸发或者说蒸镀的方法来构建的这一套薄膜。那很多同学可能听到蒸镀就以为这是把材料加热蒸出来这么一个过程，但是实际上钙带矿的蒸镀难点在于材料很娇气，工艺很敏感。所以这里呢就不得不提一下布劳恩的钙带矿蒸镀方案 PoroWAP， 它专门针对碘化钾胺、碘化钾醚这类低沸点、易挥发还容易分解的前驱体做了系统级的设计。那在我看来呢，它的核心亮点有3个。第一个就是它具有独特的超低温蒸发源 ULT 系统，可以把蒸发放在更为温和的温度区间来做，降低材料的热分解风险，同时把速率控制做得更加的稳，更加的可重复。那第二呢，就是它不只是针对这个蒸发源的温度进行控制，而是把主舱室、内舱室、样品台都做成了可温控的体系，目的就是为了抑制钙带矿蒸镀里面最为烦人的2次蒸发现象。那材料呢沉在腔壁上，又在蒸发，这就是2次蒸发，这样呢就会导致真空波动、配比漂移、工艺不稳定。所以抑制了2次蒸发，其实就是为了得到更可控的这个结果。那 PoroWAP 的设计就是为了解决这个根本的问题。那第3呢，自然就是安全和工程化的问题了。它支持手稻香惰性气氛的集成，并针对卤素铅等材料的腐蚀和毒性都做了耐腐蚀的部件冷景保护，并且可记录、可复现整体的配方控制，甚至还能配置多蒸发源共蒸，就像这篇文章所提到的这样，非常适合做组分和带气调控的组来进行研究。那更具有说服力的就是德国的 HZB 用 PoroWAP 制备的钙带矿硅叠层器件做到了 32.5% 的效率。那这些数据的背后其实都离不开这种稳定可复现的蒸镀工艺平台。那提到蒸发法，这篇文章做的又是宽带系的钙带矿的薄膜，而且它的组分
从这篇文章的里面，你可以知道它是非常的复杂的，又有色，又有 FA， 又有碘，又有溴，甚至还加了一部分氯。而这个氯呢，其实是非常重要，在这里面去形成了这么着一个不需要精种的一个指导层，帮助你去沉积薄膜。就一般来说，我们要去蒸镀，它其实有点更像于我们接近的那种外延或者近似于那种方法嘛。你如果有一个非常好的基板，那你后续的这些薄膜都可以沿着这个基板定向去生长，潜在能得到一个更好的材料嘛。但这篇文章在告诉你说，不用那么复杂，我们不需要借助这些精种。这些精种无外乎之前可能有一些人选择用氯化铅，用这些东西去做，然后这篇文章说不需要，你完全不需要用到这些东西，你就把这个氯化铅在蒸镀过程当中放在这边，作为一个额外的源，加入一点点的量，我们其实就可以指引这个薄膜走向非常强的001高度取向面的这种情形。所以这篇文章在思路上，在这些特征上面也跟其他那些文章非常的不一样，它相当于把我们一系列的东西给简化掉了。所以这其实是一个蛮让人意外的一个结果。所以这篇文章上来的第一个图解释他们到底是怎么去做的，多源共蒸非常困难，要控制每一个具体的源的一个蒸速，以及它整个薄膜最后一个生长，还要保证你的溴和碘的这个量，这个蒸速不会导致它存在一个一开始就存在一个相偏息。所以这一步其实单纯给出这个方法，给出他们做出来的这个结果，就已经足够上一个非常好的文章了。但是他们没有单独去写那一部分，而是把这个东西延续下来，利用这个结果，他们去做了 XRD 的表征，去看这种方法跟其他那些需要用精种的方法得到的谱图。可以看到明显的红色线非常强的这种100、200的这种取向面，证实它的薄膜质量非常的好。然后更重要的是，它这边给出了一个量化的一个结果，它分别得到了100的这个半封宽和110比上100的这个封的面积的一个比值。那好了，如何去解释这个图？如果这个半封宽非常的小的话，正式来说它的洁净度是非常的高的，正是它的这个质量非常的好。那你看在这几种不同的方法，是不是用到这个 seed free 的方法得到的半封宽是最小的呀？那第二部分110面比上100面，这部分想说什么？它其实想说就是110面啊没有那么多，而100面呢特别多，所以这个数值应该是越小越好。那你看在这里面同样也是对应的这个体系得到一个最好的数值。这篇文章我觉得还有一个图特别的漂亮，就在这个地方额外的给你给出了这么着的一个结构，告诉你所谓的我们说你有更多的100面应该是什么样的一个排布，应该就是这么一个非常规整的一个排布。而如果你有更多的110面，其实代表着你这个体系啊，这些结构，这些 cluster， 这些小块它是稍微有一些歪的，所以你正90度去看的话，你看到更多的是110面。就这么着的一个特征，它对应的是一个非常 random， 就是随机的这么着一种取向面，它对应它的性质没有那么好，所以这是前面这一个图告知我们的事情。然后另外一部分在这个小的细节当中，还把这个小区域给圈出来，证实在这里面没有额外的碘化铅的残余，所以这个东西也是我们加入这个氯化铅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那后续就是器件结构图。Seed layer optional， 你可以看到这个东西，以往你要做蒸镀的话，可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或者说非常需要的东西。但这篇文章告诉你，其实我们并不需要这么着一层，我们也可以得到同样非常好的结果。然后他们这边做了不同这种器件做的这种 JV 曲线，去证实了，确实在这里面只有这个得到的是我们认知非常理想的钙钛矿的薄膜，而其他的这些制造出来的薄膜，你可以看到它的质量是有限的，它对应的是这个薄膜的质量有各种各样的问题。那在这个基础之上，他们还额外的去探讨了，我们去把这个薄膜就是蒸镀完了之后，我们再去做一个额外的退火过程，去进一步提升它的薄膜质量。那这里面有了一系列的对比，给出了一个30分钟。当然，他们这边在整个的一个annealing 退火的过程当中，利用到了高温，利用到了一个相对湿度，相当于是利用了水，给出了一些积极的作用。这边也给出了一些图和散膜电镜的这个结果。那更重要的当然就是这边给出了这些 GWax， 无论是原位的还是这种最终给出来的单独的一张图，都证实了我们在整个过程当中110面是一个非常主要的面，它在很快的时间当中就出现了这么着的一个结果，并且它是一个高度取向化的，在氦角等于0的地方有非常强的信号，对应来说这么着的一个结构。好，这是这篇文章的第一个图，其实借助于蒸镀就给出了一个非常漂亮的结果，他们真正用到它做了一个非常高质量的薄膜。但是这个还不够，我们需要证实的就是通过这种蒸镀的方法，我们得到的薄膜能比溶液法得到的要更好，或者说能跟它们一样好。那怎么去具体的证明？一个非常简单的实验就是我们去做原位的 XRT， 去做原位的吸收光谱，去做原位的这种光镜，看它整个的一个 age 的一个状态。那通过这个光镜，我们能看到什么东西呢？
从0小时到196小时，我们能看到这个薄膜慢慢的在进行一个降解，出现了我们说不想去看到的这些拼厚啊，以及整个的颜色就暗淡下去了。但是你对比溶液法得到的薄膜，一开始它其实就存在着一些褶皱、一些皱纹的这种现象，它其实对应来说就是我们常规所说到的你卤素的一个偏稀或者局部应力的一个累积，所以你才会存在着那一系列的这些 wrinkle、这些褶皱、这些皱纹这些信息。而通过蒸发法再加上后续的一个退火，相信它已经把一系列的内部应力去除的非常好了，所以它整个薄膜是非常均匀、非常平整的。那后续经过一段时间的降解，你可以明显的看到使用溶液法它降解的实在是太快了，并且在这个地方通过原位的 XRD 原始的薄膜，你就存在着一些我们并不想要或者说并不那么期待想去要的110的封面，而随着时间的一个累积，这些峰就会消失的非常快，整个像也进行了一个降解。而这边不代表说它不降解，但是它总体上来它的100面和这些面保持的还是有一些的，并不像这边完全就消失掉了。而更重要的是，如果我们做一个原位的吸收光谱，你针对这种薄膜，你看吸收光谱能看到什么样很有趣的信息呢？其实就是这边的这个带宽的这个地方，就是带细的这个位置，它到底有多快去消失掉这么着的一个信息。那你看到这个溶液法，它其实消失的会非常的快，而且还会有这么着的一个移动。这个移动其实对应的就是我们所说的偏稀，你产生了额外的这种点的像，对吧？点的像你就会得到这么着一个带隙更窄的材料，然后你可以在这边看到一个非常明显的信号。这边不代表它不偏稀，但整体下来说196个小时，我还大体上能维持住这么着一个钙带矿的情况，而不像这边后续就变成一条平线了。所以这些信息都在告诉我们，我们通过热蒸发的方法，我们通过蒸镀的方法，我们得到了一个相比溶液法更好的薄膜。那潜在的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往后面去推进了？我们看它具体的一些具体的表现的一个信息。那这里面我觉得很漂亮的一点就是，它不是单纯的去对比钙带矿这一层去蒸发，或者说是去溶液法去做，而是把这些东西分分面面的去套用到了其他一些层里面。就比如说在这个地方，氧化锡和 BCP 这些电子传输层，它相当于也放到这个讨论里面去讨论，在这里面我如果都用溶液法或者都用蒸发法去做，到底会对整个的器件产生什么样的一个影响？那如果你看一个0.25尺寸的这么着的一个器件的话，你可以注意到一些现象，就是好像溶液法你做到的这些图啊，好像你要比蒸发法这些对应来说，你的 VOC 要更高一些，但是你的 GSC 要更低一些，就会有这么着的一个对比。然后我们把它全部都拉开来看啊，就是如果我们看最终的这个效率或者这个追踪 MPP 点这个数值，你会发现蒸发法用氧化锌要比用 BCP 好很多。就在这4个对比之下，你针对这么着的一个宽带系的钙带矿薄膜，使用蒸发法其实可以保持它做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效果，它其实追上了我们说用溶液法得到的这些器件所对应的一个效率。所以这其实是一个非常亮眼的一个结果，都可以去用蒸发法去做的话，等于说你可以非常有效的去吻合现在工业化驱动这条路。好，我们再往下去看啊，就是除了这些东西，我们再来看看它的稳定性的一个情况。稳定性的情况，他们这边做了75度，然后加上这么着的一个信息，这应该对应的是一个类似于 ISOS L2 的这么着的一个技术。那这边还是再重新强调一下，使用 ISOS 的这种标准协议，我们去进行稳定性测试，你这个数据呢，相当于是更有认可度的。那在这里面，你可以明显的看到，使用这种方法，我们得到的这个稳定性的数值啊，使用蒸发法得到的这个数据要比另外一种方法要更好，而且这个是在 OC 的状态下 ，Open Circuit 的状态下，开路情况下。那这种情况下，相当于我们是会额外的对这个器件进行一个老化，是一个更为苛刻的一个条件。那这个条件之下，你可以看到这2组得出来的这个数值应该是有一个更高的一个效果的。那与之对应的就是我们无论讨论0.25还是1平方厘米的话，你都可以看到这条红线和这条粉线，它们对应的这个稳定性的数值是要更好的，也就证实了这篇文章所去提到的，它们这个稳定性在这个体系当中也是可以去有所一打的。那更为重要的是，他们还额外的给它放到了户外，放到了意大利，进行了将近8个月左右的一个实验的一个测试，对它进行了一个对比。那这一部分的数据你可以看到啊，相比于我们说之前硅的这种抑制结构的这种器件，它整个的这个 PRTC， 我们回来看一下 PRTC 是什么。
PRTC 是 Temperature Corrected Performance Ratio 这么着的一个数值。那你可以看到它这边所对应的一个数值，你仔细去看的话，它好像并没有这个 Reference HJT 表现得更好。但是我觉得从另外一个角度呢，它的这个数值其实也蛮吻合我们说的 GPOA， 也就是跟整个的这个环境的 radiance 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补充，非常好的一个协同。那当然在这篇文章里面，其实可以注意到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就是钙钛矿跟硅还是确实有一点点不一样的，就是很多时候我们其实需要对钙钛矿的这个叠层器件，也就是它们放到户外的这个器件，进行一个额外的光照，我们才能对它产生更好的一个效果，也就是所谓对应的这个 light soaking 的这么着的一个现象。那这一部分呢，我觉得大家感兴趣可以去看一下这部分他们关于它的讨论，或者说延展一下你对这个东西的一个讨论。我觉得针对钙钛矿这个器件，你如果用硅的那一系列去对比，可能有时候是有失偏颇的，因为它确实跟硅有一点点不太一样。那如何去消除这一块进行的这个影响，或者说去关联我们说实际的这个 bright days， 就是所谓的 GPOA 和它的这么着的一个关系，我觉得这可能是未来我们真正把这个东西挪到户外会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讨论，我觉得也是对它真真正正的一个商业化一个非常重要的讨论。当然这篇文章他也说了，这个实在是在这篇文章的一个 scope 之外的一个信息，所以感兴趣大家可以去沿着这部分思路去做一下。我觉得既然他们能在意大利做，那国内的是不是我们要考虑去云南、去青藏、去青海那边做一下，这也会给我们带来一些蛮不错的一些意外的收获。那这部分我们跳过去，我们再来看看后面这个图。有了前面那一系列的对比，器件方面的对比，我们要针对薄膜进行一些非常细致化的对比。那这个地方他们利用到了高光谱的形式，就是 hyperspectra， 相当于我们在整个图片的 XY 平面之外，我们还额外的有了一层 Z 方面的数据，就是在不同的波长，我们能看它们具体在每一个特定的波长，它具体的发光的信号到底是什么样子的。这个其实对我们去理解整个的尤其是宽带系钙钛矿材料的相偏析是非常重要的，毕竟你们的相偏析会导致你辟谣风位的一个分散，得到一种双峰的结构，可以理解吗？就一个峰对应来说是负点相，一个峰对应的是负秀的相。那你可以在这里面进行一个非常有趣的对比啊，在原始的薄膜当中，其实你就可以注意到有一些所谓的亮点儿。那这些亮点就是所谓我们0时刻的这些信号，你就可以注意到在有些地方它其实就存在着一些问题了。那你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它明显对应来说就是一个更为平整、更为丝滑，并没有一个明显区分的一个状态，这边就是共振法所得到的一个结果。那随着时间的一个累积，通过1个小时的一个降解，那很多地方我们会出现风位的一个位移，有些地方会往蓝移，有些地方会往红移，证实的就是我们在这里面存在着负秀相和负点相的一个诞生了。但是你看这边所得到的一个结果，尤其90分钟对比的这个结果，你可以注意到就是风虽然都在变宽，都会有这个现象，但整体下来的效果是要比这边弱得多的，就有这么着的一个区别。而更为重要的就是，如果我们在这边进行一些有关于辟谣的这个信号的这个对比的话，你可以注意到很有趣的现象，就是我们在这里面加上了一个 sigma 其实对应来说就是我会到底有多少偏离值。就毕竟原始的薄膜它相当于是一个秀和点混合的比较均匀的一个状态，它存在着一个特定的一个波长的发光风位，但是随着时间累积，它肯定这个风位会向左移或者向右移，存在这么着一个现象。溶液法随着一个时间的累积，它整个的这个对比出来，它出现的这种信号就越来越多了，等于说它的风位的位移偏移相偏析问题非常的严重。这边不代表说它不严重，但整体下来的效果要比这边要好一些。所以你可以通过这种方式得到这2种不同薄膜在这个具体的相偏析的方面一个具体的一个信息。那再往下去看，我们还能得到什么信息呢？就是在做钙钛矿的时候，你其实大家都注意到有一个东西叫做 quasi-Fermi level splitting。那通过这个东西，我们能非常好的去预测我们 VOC 的数值大概是什么样子。那在这里边你可以看到啊，如果通过溶液法的话，我们确实能看到它的 quasi-Fermi level splitting 要更高一些。而蒸发法的话好像没有那么高，但是如果我们到了实际的 VOC 的这边去判断的话，你会发现这边整个的这个趋势线啊，红色跟红色其实吻合的非常好，等于说它薄膜的质量是在线的，它存在的偏析没有那么的严重，而且长久以来存在偏析没有那么严重，所以它能潜在的稳定性支撑更长的一段时间。但是通过溶液法呢，它存在着一些内在的问题，所以随着时间它会降得非常的快，等于说跟这边就会产生一个明显的区别。而这明显的区别在于什么？其实我觉得更多的是在于这里面的所谓的这些明点和暗点的问题。
就是尽管在整个薄膜当中，我们其实存在着非常多的区域，但是你很多时候看 quasi-Fermi level splitting， 你看的是一个整体的一个结果，但是有局部非常多小的细节的地方，会给这个结果带来一些非常负面的东西，而这些东西是在你单纯去测一个整体的大数结果上是不会那么明显去体现的。所以这一点，我觉得从他们研究思路、研究方法上面给大家带来了一个全新的一个思考。当然，后面那个图更精彩啊，我们先等会儿再说。然后在下面就是这边所给出的这么张图，你去看到它们有明显的一个向偏西风位移动的过程，但这边明显下来好像整个的这个移动是蛮一致的，至少风位保持的是蛮一致的这么着的一个效果。好，我们再往下去看，就到了一个我觉得更为精彩的图，这是这篇文章的第5个图。我觉得这张图对很多文章的研究思路会有一个非常大的启发。同样是高光谱，这个时候他们针对这个辟谣的图进行了一部分偏压的设计，相当于我做的是 bias dependent 的辟谣，这也是一个非常精彩的一个表征。你看在这个地方，通常来说，如果我们是做 open circuit 的话，路是断的，我们原位产生的载流子就会在原位进行一个结合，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的辟谣应该是非常亮的，这才是对的。而在 short circuit 的状态下，我们相当于是所有都变成了 current， 我们把所有的 current 导掉，所以它理论上来讲，我们得到的 辟谣应该完全是暗的，应该是0才对。那你可以注意到在这里面非常有趣的一个现象啊，当然这边是 MPP 的，这个我就中间跳过。你 VOC 跟 SC 的这个对比，你可以看到这边明显经过了一段时间的老化，它就变得亮的多了，而且你会出现额外的一些亮点，这些亮点其实就在告诉你们这些地方出了问题，它的 charge extraction 出现了问题，它的 current 没有很好的被导出去，这些就是潜在的这些真凶。那后续如果我们再仔细去看啊，它这边分别对应的亮点和暗点做了这种 QCE， 也就是 quality of charge extraction 的这个东西的一个解读。这也我觉得也是非常漂亮的一个解读，因为它真正的把这个薄膜抽离开来，不是当做一个整体去判断，而是针对整体，然后它的亮点、它的暗点进行这么着的一个判断。你可以理解吗？我觉得这个其实是非常漂亮一个表征，而且基于这个东西，他们后续去得到了所谓的理想二极管系数。就以往我们去得到理想二极管系数，我们都说，哎，靠近1怎么样，靠近2怎么样，对应什么样的一个性质。但是他们从来没有考虑到，在这种情况下，不同的地方其实是不一样的。你要针对不同的地方去考量，而不是单纯针对整个薄膜去考量，这样能更加的反映整个薄膜具体一个性质。那简单告诉大家一个结果，就是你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使用 solution 的这个薄膜，它的理想二极管系数会提升非常的多，所以呢，它代表着说里面的缺陷就会有一些额外的制造。而在这里面呢，两个数值提升的不多，等于说整体下来是稳定性要好得多的这么着一个状态。然后更不用提这边整个数值下降的一个情况。通过这么着的一个很近似 JV 曲线的这么一个图，你可以看到这边下降的量 0.8 到 0.6 0.5 几，而这边是 0.8 到 0.6 多这么着一个状态。比较巧妙的一点呢，就在这个地方，你还可以额外的注意到啊，你可能看到这个图以为就4个线，但实际上你注意到这些 dark spot， 这些 spot 才应该是跟这些 mean 是完全吻合的，而这些 bright spot， 也就是我说这个地方应该是被完全 crunch 掉，不应该有辟谣的地方，但他们有了辟谣，这些地方才是薄膜真正产生问题的真凶。所以后续很多研究，你们可以针对这一部分去看看，到底这一部分有什么样的一个信息的缺失，到底这一部分发生什么样的故事，我相信这会对你的文章的解读有非常大的这个作用。那后续呢，他们这边也做了这么着一个统计表，给出了具体数值。所以我非常推荐大家去看一下这篇文章，这篇文章真的非常精彩，包括它数据处理的方式，包括它提出的这种新的表征的形式，包括它真正挪到室外做出来这些曲线，包括它对这些薄膜具体的讨论。当然，如果你再进一步，就是它整个蒸镀所带来的这个影响。我觉得蒸镀其实在这个领域是有非常大的潜质的，蒸镀设备其实潜在的也不是一个非常昂贵的东西。如果你有这种设备好好去做的话，我相信你会对你未来转工业化去产业界有非常大的这么着的一个支持。那这就是这期视频我想跟大家去分享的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收看，非常期待大家去看一下这篇文章，相信每个人都会有所得着。宽带气开带矿，贴松气件，我觉得是未来发大文章非常重要的东西。而蒸镀，而全真空的沉积方式也会是一个发大文章非常有趣的方法。那这就是本期视频所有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